春是做什么的？阿喜的前男友。轮到谁？轮到谁？换他们去。换你们。十号，请出题。我祈祷拥有。好，来。夜空中夜空中最亮的星。Music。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。好听，考验一下知名度，好吧？好，屁孩是做什么的？饶舌歌手。哎呦！要！喂！不需要！干什么？去摸人家手？不需要，好，握手，不用。海产是做什么的？海产他以前是超级偶像期出来的哦，哎，握手，那我听什么？那你去握手，握手。喂！我要跟笑笑说。哦，怎么样？吴春是做什么的？阿喜的前男友。他是说前男友，对，前男友，你亲了，也是一个抬头，你分了，没有分了，真的假的？快了，没有了，差不多，没有是哪一个？是没有还是没有？哪方面没有？这没有很严重，没有很，没关系啊。请问大飞是谁？我已经准备要去握手了。大飞是谁？可以说吗？可以，是。杨晨曦的前自己捡回来，各位是一个严肃庄重的一个比赛，好不好？不要引进这些奇有的没的，都是你在问。好，来选择一格，前男友，前男友选一个，选，还没了。哦呦，他承认了呢，快了，还没有前男友，快了，往这条路不远矣啊，二号有机会了哦。OK， 听到先二号要选那么多，二号选，请出题。这几个二号，注音题来了，又来了。哦，好水漂亮，有一种悲伤。怎么唱？有一种悲伤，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。我不会唱。OK， 可以了 ，OK 了，厉害，来抢回来一个，厉害了，厉害。你们刚刚是要选二吗？二号。Number two， 哦，可以，漂亮，好，轮到你们选了。十五，可以啊，他们十五 ，OK， 十五，请出题。命运，答对。哇，来来，一起演唱命运。
呦，好看哦，好看哦，好看哦，强强要逆境。